哎呀，这蘑菇老厚了。二姐，你这个窝是真厚啊！那是我天天上山，能不到窝吗？得亏你来了吧？得亏我跟你来了，今天收获呀，我的筐都干满了。哎呀，相当好。这蘑菇，这是不是你种的，二姐？哎，这深山老林的，我那在这种蘑菇啊。哎呀妈，这山真大呀，我都没见过这么大山。哎呦天哪！啊，这蘑菇全是。全是。哎，这变色蘑，二姐。啊，在哪呢？大腿蘑。这大腿蘑。这变色蘑在这呢。哎，真好这蘑菇。这比种的都多呀。这八里香蘑菇，看。哎呀。啊，这二姐。啊，那还有呢，这么，哎，可不是，这么厚呢。你慢点，没人跟你抢啊！我看这大蘑菇，看这大胖腿蘑多好看。哎，这俩是八里香，八里香这大蘑菇。今天能背家去吗？这俩背不动，肯定得背不动。那咋整啊？没事，一会儿让我送一趟，我来接你来。我在这看呢，你送我在这看呢。你给我看住了，别丢了啊！嗯呐，朋友们，你看看咱们东北大山的蘑菇，这个是变色蘑，这是八里飘香，这是八里香蘑，老香了，炒大椒丝。这也是八里香，这个是大腿蘑，这个炒肉炒辣椒相当好吃了，相当好了。朋友们，有喜欢我们大山生活的们，喜欢我们大山生活的，得给点个红心加关注呗，谢谢你们了。